一发发的烟火直接从拖板车上释放，而且这地点不是在空地，竟然就在路桥上，连续释放的巨大声响就如同机关枪扫射一般。虽然烟火璀璨夺目，但巨大声响从5号下午就开始轰炸附近居民的耳朵，甚至到了晚上10点多，吵死人的烟火还是照放不误。载满烟火的拖板车被居民形容根本就是移动军火库。11点迄阵那个咧放啊，做大声哦，砰砰安尼啦，伤过夸张啦，放啊足菜啊，大间店面拢关起来。屏东县潮州镇周六因为有庙会办绕境活动，一整天可说是每一刻安静。阵头队伍不但从镇公所就开始摆放鞭炮，还延伸超过500公尺，炮声轰隆隆，主干道更是烟雾弥漫。附近居民白天已经饱受鞭炮声轰炸，晚上还得继续忍受高空烟火的吵杂。甚至有民众po文说，放炮声就像地震，2个月大的小朋友被吓到嚎啕大哭，86岁的老奶奶更是被吵到送医。该困觉啦。伊咧头壳放袂少哦。放袂少啊，我就要去门给关咧，我这袂使用电话啊。民众受不了，就连警察局、消防队整晚也接报案电话接不停。庙会活动放鞭炮，烟火炒热气氛，却没考量到噪音问题，就连周边交通也大阻塞。相关单位已经进行调查，若是有违法状况，将会开单告发。记者张春华、张信屏东报道。